我们柯师傅就要来分享一个健康好料理。师傅今天要烧的是抗氧化的好料理，而且家常的食材很容易取得。今天要做大学地瓜鸡。对，我今天是把三道菜做一个结合。好，我们先来做大学地瓜。那大学地瓜这个是一个在传统的日本社会里面一个那种大学生里面流传的一道菜，它就是把地瓜做成那种咸甜的口味。好，日本大学生流传的。对对对对对，到现在为止，你在很多大学里面都可以吃得到这一道菜。所以主食材就是鸡肉跟地瓜。没有，大学地瓜只有地瓜。那我添加了鸡肉跟添加一些维生素的东西进去。日本大学生比较苦，没有鸡肉，没有吃到鸡。对对对对对。然后柯师傅加料。对，我们把它吃好一点。对。那大学地瓜日文叫做大学芋啊，大哈古一摸，大哈古一摸不是只有芋，不是指芋头，是指地瓜。OK。对，那我们加了这个鸡肉，这个鸡肉是我们做那个辣椒鸡的做法，就是辣子鸡的做法。那今天的地瓜其实师傅两个品种都有。对，两个品种的地瓜。对，就是我们黄的啊，跟那个橘色的红色。然后就是维生素 C 比较高的，就是这种甜椒类，它比较不会因为加热而破坏。就有青椒啊、红椒啊，对对对对对对，或者黄椒都很适合搭配。还有辣椒。辣椒可以酌量。对对对。然后呢，稍微我们这个颜色哈，稍微有一点改变，这样就可以把这个地瓜放进来。我们地瓜就切小一点，它熟的速度会比较快。其实这个大学地瓜它有点像我们的拔丝，但是大学地瓜它没做拔丝，然后大学地瓜它多了一个咸，那个咸的来源就来自于酱油。然后再把这个橘色地瓜放进来，稍微给它拌炒一下，都每一个都让它接触到哈，都让它接触到这个油脂。然后呢，这时候我们再放它的一个主要的味道哈，就是我们刚刚讲过，它的是酱油，就柴鱼酱油，然后呢清酒。好，因为日式风味哦，对对对，所以日本三杯酱油、清酒、味淋，永远离不开这三个调味料哈。然后只是在这个调味料的多跟少而已，然后放上一点冰糖，然后稍微给它拌一下。然后这时候就让它去慢慢小火去煮。那煮的过程当中，我们另外旁边这个哈，旁边这个呢，我们是做那种铁板烧的。我们在吃铁板烧的时候，常会有一个青菜就是豆芽菜。对。然后它会用奶油啦，还有就是用这个蒜蓉去炒，还有黑胡椒。那我今天把豆芽菜，今天这个是有机的这个黄豆芽哈，加上洋葱。好。那我们来炒。所有的台式铁板烧的这个蔬菜底都是这几个元素，几乎都是很多用豆芽菜。对，然后上面搭牛肉也 OK， 搭鱼片。对对对对对对对。然后最重要就是这个蒜头，蒜头一定要爆的那个香气。我问你哦，我们在外头吃的铁板烧啊，它那个板子因为温度都非常高，非常高，对对对对，所以它都炒得很快，而且它必须要快速，不然的话，这个高温的话，它的受热也对，没有错哈。它那个铁板如果这么大一块，它可能就是这一块受热特别高，所以它如果说不是快炒的东西，它放在这边以外，不是快炒的东西，它会移到旁边来，就是温度没那么高的地方哈，都会这样。譬如说像蒜头，它不可能一下子温度那么高，所以它会放在旁边那边爆。好，像我们蒜头香味起来以后，黑胡椒先下来炒。哦，对，黑胡椒先下来炒，所以这个味道一出来就是铁板烧的味道就出来了哈。然后洋葱，对，洋葱放进来，所以在家要做铁板烧，其实很简单，很简单，对对对对对，就是你爆香的一定要做得很完整就对了。然后如果比方说，要煎个牛小排，另外煎，然后放在上面，然后煎个虾子啊，对啊，没错，然后稍微把它爆香以后，然后我们它的调味呢，只要加上一点点的盐巴，加上一点点盐巴。那等一下，这个是一个衬底的蔬菜啊，所以你在家里面呢。你家里面你要做个铁板烧味道，你就照我这个方式来做，就非常好吃。那我们这个呢，等一下就放蔬菜，然后这边去把那个水分炒出来。那这个呢，需要有一点时间让它焖一下，好，稍微让它焖一下。我这个就是先熄火，先让它出水。那再来我们看一下我们的柯师傅这一锅大学鸡也烧好了。好，我们这边冒烟了，就差不多好了哈。然后这时候我们再把这些哈快熟的东西哈，这些甜椒啦、青椒类的东西在一起加进来哈，颜色都不一样。对对对对对对，我觉得这个会很下饭。如果你有时间的话，把那个水烧干会更好吃，就会收得更浓郁这样。然后我们再把这个辣椒哈，这个辣椒我都去籽的，这个大辣椒放进来哈。这个就是大家可以酌量。对，然后这个时候是拌一拌这个五颜六色的这个地瓜鸡哈。哇，好，那我们就来上菜哦。
味道真的很棒，它两种地瓜的甘甜进去哈，那尤其是刚刚讲那种铁板的做法，把洋葱、黑胡椒先煸炒一下，这味道出来是真的是很棒，我觉得这非常入味入菜，而且大家我觉得是可以试试看，应该复制不会很难哈。我们讲说大概这个营养饮食哈，在一些生病的人要特别特别注意一下，我特别提醒大家，尤其在这个癌症病人在做化疗或放疗的哈。有的时候呢，我们常讲说，我们知道化疗是打一个疗程，就是六次甚至八次，还到十二次。当然看你的不同的肿瘤或不同级别来打不同的化疗，而且有些化疗一种或者两种。那